如何用手机里的轻音乐来伴随自己的读书声，合并在一起就属于自己的读书声。先找到你自己要读的书、报纸、杂志之类的都可以。然后再找到你所喜欢的轻音乐，然后播放，再读书。我今天选择的是圣经诗篇18篇的第17篇的第6到第8节。神啊，我曾求告你，因为你必应允我，求你向我侧耳，听我的言语，求你显出你奇妙的慈爱来。你是那用右手拯救投靠你的，脱离起来攻击他们的人。求你保护我，如同保护眼中的瞳人，将我隐藏在你翅膀的荫下。阿们。好，这就是录制自己的有音乐伴随的读书声。